人已经在我这儿，就按照我之前说的去做。只要你们把我放了，我绝对不会追究你们责任。干活了。娘子，没事吧？活孽！我保证，以后绝对不会让你受到任何伤害。你个贱人，不学好啊，学别人当狐狸精！你妈生你不生，我全烧了！你这是在公司，你能不能注意点？马成俊什么意思？你帮他说话是吧？林言，林言，你就别装了！你不是早就知道我跟马成俊在一起了吗？你以为靠美色就可以得到一切？可马成俊是爱妻，这次你彻底输了。这就是你说的流星雨吗？喜欢吗？喜欢。只要是你想要的，不管是什么，我都会尽力做到。我有一些特别重要的话要跟你说。你不就是想让马成俊转移公司资产的证据？这证据我有啊，但我绝对不可能给你，就做梦。通知董事会，明天召开重要会议，祭拜马成俊，在此一举。你不会是真的对那个林言动了真感情吧？不要忘了你的身份。世世拜拜的心血，只要你愿意，我现在就可以去解决他。你干什么？我不准你做危险的事情。我更不准你跟他在一起。肖墨，你被解雇了。马成俊要找你收购股份，不仅是我的，他很快会成为公司的大股东的，会成为林氏集团的实际控制人，据说得到了明德的支持。肖墨从头到尾都在骗你啊，他已经结婚了，他户口本的复印件显示已婚，他就是个骗财骗色的杀猪盘。肖墨确实结婚了。